哎呀，朋友们看一下，这个运气真的是，在回家的路上都碰到这个鸡枞花了。刚刚去喂鱼来，看一下这下面，我这里也有，这里长了一朵。哇，这边长了很多，都已经烂了。啊，过了，看那个地方呢，都过了。我再到下面去看一下，昨天我跟娜姐从这边路过都没看到啊，都没注意看。这个菌子我们先到别的地方去找，等一下回来再摘这个，免得到山上的全部摔烂了。回来每次我来山上它都会跟着。哎，快来，我们就往这边山上去吧，这边干净一点，要是有那个鸡枞花的话，老远就可以看到了。哎呀，终于发现一小片了，把这一片这么一点，还没开伞呢，摘了吧。哦，它蚊子太多了。只有这么一小把，看一下附近还有没有，再找一下。好大一朵，这什么菌啊？我们刚刚从山上下来了，只找到了一小把，现在过来把这边这个鸡枞花摘了吧，太热了山上。走不动了，这几朵都全部开花了，再不摘就过了。呜呼，宇哥今天兴高采烈的去摘蘑菇，只摘了这么几朵鸡枞花，煮汤都不够。然后今天哲哲说想吃小酥肉，我们就把它切碎了放到小酥肉里面。先把肉末拌一下，加点姜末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少许盐，搅拌均匀。把这个鸡枞花放进去，稍微搅拌均匀。再准备一个干净的盆，加入一点酥肉果粉，打入两个鸡蛋，加一点清水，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了，加入一点食用油，搅拌均匀后加入刚才腌制好的肉末中，再次拌匀，拌匀后再加点葱花拌匀，四成油温，不规则的下入锅里面去炸，让它是一个不规则的状态。定型了就先捞出来，再来炸第二锅。锅里面油热，我们再复炸一次，
长得金黄的颜色，外焦里嫩的，就可以捞出来了。吃饭，吃饭。今天又是丰美丰富的一餐了。这家涵，你要吃这个酥肉的。我的牛奶。姐姐，刚刚你说要吃小酥肉的。啊，我不有说吗？你忘记了？阿啥就慢嘞。那我没说啊，我在睡觉。哎呦，你做梦话，那我听错了。你按着慢慢来。不想啊，给他多嘎个那里，那个鸡中花放在里面了，过来夹哦。好。嗯，那么大个还一点。真香。哈哈。那好好吃。还好吃。外酥里嫩。哎呦，你们小孩子就喜欢吃炸的。要绿白糖。嗯，不是打得很硬奶奶就能吃。一点就最爱吃鱼哦，一点哦。舅舅知道你回来买了鱼，他又去忙去了，他又不在家吃饭了。嗯，鲈鱼。到恩的奶呀，嗯，当然。子泽，你的碗烫吗？有点点烫。嗯，那面才煮的哦。小妈，你要不要？我们这个桌子太小了，我们下次要摆大桌子，好吧？嗯。这个酥肉吃不出那个鸡中菌的味道了，真的太香了，直接的香了哦。嗯。反正有那个鸡中菌在里面嘛，那个肉的味道盖过了那个菌子的味道吧。老爸，你都不夹肉吃啊？要不你跟懒的小鬼又懒爆了的。老爸就说，嗯，焖多的果然就有，盐都可以，盐什么开胃的？那给咁紧的脑光了的，农村姑。我们摩托可以了，摩托都可以开到高坡去了。